好心态从你那里拿货，售后怎么办？或者说有怎么样的售后？在这里我跟各位同行友商解释一下，从我这里拿的产品，电池包1年，很多人会说了，人家都是包2年、3年的，你为什么就包1年？我好心态给到你的价格，我从中所赚的利润，只能够让我包你1年。一台充电角膜机140，天辉1300 A 品15串大容量的电池包，双电，我只能包你1年。但是吧，我那个电池包在发货前都会打码，它打的码不是12个月，而是13个月，就等于说我给你质保了13个月。那多出来的1个月，我是用在路上的物流运输，或者你们周转，我相信1个月也是够了。还有很多同行友商说，好心态，你那个磨光机我进在我的店里放了11个月了，还有1个月就要过保了，这个你要帮我处理。哥，对不起，如果我这个产品卖贵了，卖的跟人家不一样，那是我的责任。你发回去卖不出去，造成了这个电池包过期，或者说将要过期，那个是你的责任。我卖你140所挣的利润，支撑不了你想要的这种售后。你想要的跟这个时代，或者说跟我给你的这个价格，它不能接轨，我满足不了您这个要求。但是正常的售后，我必须要给到你们。